现在才6点多，5点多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冰箱的冷冻库有声音，然后赶快请爸爸起来看，因为昨天呢，我移动了一个东西，所以他有暂时把电拔下来。然后前天在整理冰箱的底座也是一样，也是把冰箱的开关拔下来一下子，不知道这样是不是有影响。后来爸爸起来看的时候，就是冷冻库好像退冰了，所以我就赶快把冷冻库的东西移到另外一个冰箱。现在这个在休息的冰箱呢，已经是差不多11年前买的，很久了。昨天还在看，前天还在看说，哇，已经11年了。不知道是不是这样，他觉得他应该要退休了，希望还可以继续用。然后呢，就把冰箱里面的东西赶快搬到另外一个冰箱，快爆炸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冰箱快爆炸了。后来就想说，要把冷冻库的东西拿来吃一吃。还有4个韭菜盒，我吃2个，等一下2个给爸爸妈妈吃。现在天快要亮的感觉了，其实已经天亮了，但是厨房的感觉还是没有那么亮。这是优酪乳，我来加小麦胚芽。之前小麦胚芽我大部分都是买统一生机或者是绿主张或者里仁的。这是那一天在全联买的，后来我发现它还蛮香的，因为看它的颜色，它就是比较焦黄色。然后我看它后面呢，它有写清火烘烤。像最近在 iHerb 里面买的小麦胚芽，我就想说它们颜色为什么不一样呢？它就是比较淡的颜色，它应该是生的。小麦胚芽生的好像也可以直接吃吧，我不晓得，不确定。所以就是把小麦胚芽加进我的优酪乳里面，我的简单点优酪乳。倒出来了，因为我刚刚没有看镜头，我是在看杯子里面的东西，然后手机就遮住了杯子的这一端，所以没有看到。好，这就是2021年7月25日的早餐。我另外2个也烤一半了，还要再继续烤一次。